有一种花，给它一面墙，它就能爬到门的最顶端。你猜到这是什么花吗？在热塑片上画一朵花，把它修剪下来，在中间打孔，给它披上彩色的外衣，加上红色，更能呈现它的美，画出花瓣纹路。叶子可是蓝绿搭配哦。给它们变身的时候到啦，压出属于它的形状，淋上滴胶会更水灵哦。沉默有时，念想有时，加上小露珠，烤干后加上花蕊，把叶子组合起来。这就是雪性之花凌霄花。我愿化作望断天涯那一方青石，篆刻心头是你的名字。轮回彩蝶花间自负，织就春蚕丝剪不断，共缠绵生生世世。本期互动话题，你知道凌霄花的花语是什么吗？如果喜欢我们，记得点赞和关注哦，我们会不定时抽一位粉丝送出礼物。